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是我突然咳嗽。哦，呃我以前就都是那个看着那个飞机啊，人呐、站在机场那个这个场景这样啊，站在飞机的旁边，好多游客啊，但一般呢是不这样啊，不这样。他那个这个样子就像那个小机场啊，小机场不是从那个登机桥上直接，从那个候机楼里直接过去的，他要乘个摆渡车要乘到那个飞机的，走到飞机的附近，或者汽车乘到飞机的附近，再选那个再乘到那个舷梯上去啊。现在好像在小机场，小机场那些人，有点那个好像嗅到了什么东西啊。他在飞机边上就站在地上嘛，飞机就在这里站在地上，他们好像不像以前那样乐意马上让飞机上跑啊。以前的那个人的心情，就是到了那个飞机附近的时候啊，降落了一刻，马上就要登梯子上，楼梯上登上去啊。这个我看到小机场的那个样子啊。但现在好像呢，人家真的有第六感啊，那些人都好像有点不太情愿，不太情愿让飞机上登了啊。然后就在冷风里边呢，被这个刮的冷风啊，冷风咳嗽啊，他们即使的要咳嗽啊，冷啊，这样的情况下好像不像以前原来一种那个警戒，像钻到飞机里边就感觉温暖了，这是一个庇护的场所啊，就是可以进去就温暖。现在他们有一种感觉，我永远待在那个受冻受凉的那个冷风里边，我还是没有太大的动力，我愿意让登机那个楼梯上爬上去啊，这小机场啊，不是大机场的那种，这个就看得出这种心情来啊，就像一个什么呢？本来鸡也喜欢要往鸡窝里跑的啊，自然而然喜欢往鸡窝里跑，但是呢，现在呢，鸡窝里跑进这条蛇在鸡窝里边，鸡就不愿进去了，现在就成了这个样子的。就像所说的第六感，第六感，你说，我也感觉是这样啊。你说那句话啊，我也感觉是这样。对我也是感觉是这样的话，那个心情又从你身上拿走了，好像现在就专门用咳嗽这个来让你好判断的，只要咳嗽了就真有信息来了，咳嗽了就信息来了，免得多重症状的话，你会想是不是信息啊？反正叫了有咳嗽就是信息了。现在他专门给副本给你，这样呢可以相互印证啊。从我这里的，因为我这边没规定的啊，你那边就有个相互印证，容易判断点啊。好，那就这样了啊。对，就除了咳嗽就一直咳嗽一直咳嗽。对啊，那你一排好就好了。然后隔离针又有了啊，那就这个特点了。反正这一排好，信息拿掉就没了啊。然后隔离针呢又来了啊，就这样啊，好啊，那知道了，心里更有数了，好，再见啊。